大家好，我现在在贵阳的登高云山森林公园。登高云山森林公园是贵阳很新的一个公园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这个公园。登高云山森林公园一共有3座山和2个山谷组成，那边是一座山，然后中间这里是一座山，那边是一座山，然后中间这里还有这里是2个峡谷。但是它主要的景色是分布在这一个峡谷里面。这是登高云山森林公园的一个总览图，从这个图看上去，它的景点还是很多的，不只有花径，还有松山，还有云阶月地，可能是看月亮的，还有个竹青，那边还有石门等等。今天贵阳本来是开太阳的但是到这边之后就没有太阳了。我们从这边上去，然后先游览这一个峡谷里面的风景。当然，我们来这边主要是来登山的。这一个山谷里面种的全部都是花，就是到夏天到春天的时候，这里都开满了花。这个地方就种有，比如说有樱花，还有鸢尾花、珠胶、白紫莲等等这些，但是现在是冬天，所以我们没看到花。这个山谷就叫做云谷花径，就是整个山谷全部都是种花的。可见在夏天、在春天到这里的时候，一定很漂亮吧？每个区域都种植着不同的花，每个地方都有介绍的。前面是一个亭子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这个亭子还是挺漂亮的，它建在这里，底下还有个湖水，然后它旁边这里到春天到夏天的时候全部都是花，那时候可能更有感觉吧。冬天这里最适合登山了。我们从这条路走上去，然后走到上面的栈道上去。这里的栈道很新，走到山上还有休息的地方，这些都是凳子。登山累了可以在这里坐一下，也可以在这边停留一下，看一下风景。山上的松树最多，而且松树这时候还是绿的。这条路从这里走下去，然后一直蜿蜒到那边那个山上去了。中间是一个山谷，这里还是一条小溪，这里的鸟特别的多，鸟可能冬天来这里喝水。这条小溪一直蜿蜒上去。刚刚我们在登中间那个山头的山，现在我们来登的是第一座山头的山，从这里上去。这里的环境很清幽，特别的适合登山和散步。这里还是天然的氧吧，这些栈道修得非常好，一直修到山顶上面去了。山顶上面，我登到了第一座山的山顶，这里还有一座凉亭。登到上面，全身都湿透了。这个就是山顶的凉亭。我从中间那座山开始爬，然后爬上那座山之后，往第一座山这里走，然后爬到了第一座山的山顶。现在天好像要黑了，我大概爬了1个多小时，准备从这条路走下山去了。我走到了山下的公路上面了，公路旁边的竹子还是挺多的，也挺好看的。终于走回来了，我们总结一下吧。登高云山森林公园，它就在贵阳的环城路的旁边，交通非常的方便。这座公园春天和夏天比较适合赏花，因为那山谷里面全部都是花，种满了花。而秋天和冬天比较适合登山还有散步。山上的栈道非常的新，也很稳固，四通八达的，大家可以来体验一下。